请在今日下午一时，让我们一起将声呼求神。怜恤人的人有福了，因为他们必蒙怜恤。马太福音五章七节。亲爱的主，你明白现今的香港人正陷于疫情和社会风波的双重打击之下，亦都有很多人面对患病、经济压力或者情绪困扰等。求主赐我们一颗怜恤人的心，清楚看见世代的需要，并愿意伸出援手，使有需要的人得到真正的帮助，从而让他们感受到上帝的爱是何等真实，福音亦因此得以传开。奉主名求，阿门。